怕被对面直接狙胸口，用跳的让对面狙脚，这个 ST 在包上。ST 一直没有露身 ，ST 好阴险啊 ！ST 好阴险啊！他没有发现，哇！看二轮要翻了吗？小车要上来吗？听到了，哇！小车把呆呆秒了，不知道旁边的是谁。这个 R90 也没有阻止小车，太白转身也打不赢小车。我们并没有过多的准备，因为毕竟这次的比赛是三老带两新嘛，我们毕竟都是打过很多次的比赛，所以都是凭着经验，然后来打这次的比赛。然后自从我们上次打完海选，大概已经两三个礼拜没有玩这游戏，所以我觉得我们能打到现在全凭经验吧，只能说一句有练习有差。这次比赛每场打起来都蛮困难的，主要是我们平常也比较少练习，这次比赛几乎都是靠着 King 的指挥带着我们去打的。跟 B 叉打爆破的时候，狗生一局杀了五个，看到直接觉得太神了，圈粉了。我觉得还是我们冠军队伍 GW 叉对我们是最大的挑战，就能体现出我们有训练跟没训练一眼都看得出来。学到应该要多团队合作，因为在这次赛事中可能有一些默契欠佳，所以在之后的比赛可能要多练习。我们会准备下一个世界赛，希望下一次我们成绩能更好。大家好，我们是王阳明爱把妹，然后感谢大家关注，在未来赛事我们会继续努力，谢谢大家。打四，五，我才靠你了，来不及了吗？要拆包吗？顺序一个、两个、没有问题，再杀要拆包了，我的天哪、不是吧？没问题。